其实我当年咱9年发行呢，第一种来创作专辑的时节，刚刚开始做专辑的，我要的做到为后置的时节哦。录音都录睇的是有一只消息，录音室嗰边大概是有消息讲，我爱会做华语的歌曲，华语嘅专辑哦。我开始就讲，虽然讲该间唱片公司是爱挑白当好嘅歌手的唱片公司，不过我是咯。我是冇想要做华语的歌曲啦，对我来讲是想唱客家歌曲，因为对我就客家话创意咧，讲系唱也系写哦，都下自然做在表达我想要讲的东西。在唱国语、唱华语的时间，就会感觉没那么自然，会好刻意。因为因为讲客家语有该客家腔有啊，嘿，那个唱国语的时间就会变得咬字会有点刻意，我没摸动好爱用天性，所以我是没摸接受了才绕墙的。碰到对客家语来讲，都还是会有一种刻板印象。嘿，记得有时候讲客家话音乐是冇按好听，冇按流行。其实你也讲到。歌曲，唐人都翻译歌曲、粤文歌曲都强用啊，系啊，我就大家冇用那种，不要再用语言来区分音乐这一块，你应该走进当我最想要克服的一个问题。你讲除了时间啊，真紧时间，大家冇人容易去改变佢哋嘅想法。因为客家话对我来讲，唱起来、写起来，表达我自家最好。最自然、最自在，对，所以我会想要坚持做客家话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Esther 曾雅君。12月29日在高雄的美丽岛捷运站，我会做演出哦。这个是我的母语台湾的歌流行音乐会，希望可以看到大家哦。